当飞机拿到圣剑法宝彗星防守暴击杀人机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QEWER 全部暴击啊，输出非常棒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就交给直播原生了，直接把对面堵死。看的话，开局我们还是一只小鱼。这个区啊，这个还能用，这个其实，但是有冷却，数值不够变态不说，这个数值不够屌。先把他杀了赌亮机，回归机一般吧，宇哥。亮机，法宝技能。回归机还行，把他杀了赌亮机，那肯定1、2选。法宝机点，回归法宝都数值是吧？暴击吧，一会儿来暴击，发暴击，法宝瞬杀机，嘣，也法宝机还可以，法宝机。小丑荡枪，出950的专业，吸血可以拿的，其实。圣剑漂亮，法宝圣剑还可以咯，直接5进了呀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即使我们这样疯狂的丢轰炸都打不动吧？我看了你的朋友，当死你飞的 ，smoking grenade， fire the hole， 我靠！得这样爆才可以打得动吧？我看了你速圣剑，之后考虑出一个死亡之舞去，拿个亮剑加15，他不是又要出那一招了，赶快走！打会炸死，打星星，打 fire 弹护夜炸了快300多，再来一发，我靠！圣剑法宝直接就吊起来了，飞的。夜望退入长秋，悠悠鼓声中，竟没人走起手。打，再给他来一枪，打400多。打星星，脚下棒给他爆了，不是的，打直接无尽，出来一枪给你们会打死。容错后面再说了，先把对面爆杀了，绝对的爆杀，爆杀机，再会来个棒还行，棒耶，还有锁头，小心，不能被他锁头了，锁头我们就打不出输出了，对不对？棒，什么？小心，蓝枪来。哦，还有根1000度吧，这挡死你。biu， 挡 biu， 我靠，挡得很痛啊！这个挡星星 ，fire the hole， 挡星星 ，fire the hole。我靠，这个什么东西？哥的终极炸弹机，手枪来了，漂亮，拿个闪转的，火龙魂屌吧，分析也不错哦。退敌可以，退敌吧，找大力，没大力，哥拿退敌，没大力拿退敌，退敌这一把挺错的，其实，会心防御也可以去。Pause， 弹，修为吃花 ，W， 打 Pause， 挡星星，挡星星，秀，我挡星星，我挡星星，挡星星龟的，飞机，棒，飞机。飞机，
荡清醒，叫顶死吧，龟蛋。哦，被洗死了，没办法了，被龙王洗死。法令和谐，这个心里有数。荡，嚯，靠，几百多嘛就。荡清醒，荡清醒人的 smoking grenade fire the home。有技能龟的直接打他们700了，我靠！先说个3速鞋，防对没减速嘛？还有1000度，其实我什么都玩，我靠！这一技能加冰寒好危险！终极爆杀机，注意自己的位置，兄弟们！这个龟的龙王，我靠！随便把线就给清了，对不对？Fire！ 我靠！汪！挡不是挡死你，挡死你！我挡清清，挡清 fire 到挡清清！我靠！推卡这个交给你了，漂鸡哥，这就鸡哥的素质嘛！飞机，激情在燃烧，飞机，激情在燃烧，飞机，飞机，飞机，哇，这都给他秒了！饮血不都克枪吗？算了，哎，都这样出了，不是的，不是什么东西。那个什么东西，不是打你一枪爽一下，不是什么东西，不要造次，挡清清 ，fire the home， 漂亮卡这个。W 干嘛？不是的，银血剑其实挺好的，银血剑。虽然一出 ADC 的盾，兄弟，这点盾不要小看这点盾的，兄弟们。不要小看这点盾哦，这个赛道是要突我们小心，他坐在这个炮里面，对的，我们先为首，为是，荡清清，荡清清，一个人在看嘛，懂不懂 ？Snow 一个人呢？一个人在干嘛？荡清清荡，一个人叫顶是吧？就玩直接挡死鬼蛋，荡清清鬼还知道跑，杀人机！我靠，打块小兵800多血，挡一根挡一枪，给一根中送死，就还叫顶死吧？W 一下。当死你！没办法了，回去拿装备去了。算一下数字，40点攻击力，40点攻击力，这种攻击力龟的，这1R打得不够狠，绝对赢血剑，直接赢血剑，最原始的。再那个火炮 ，W 面板分990，的。银血剑发打80点攻击力，不是硬数字。再来波这个去，真得赢验吧？赢验不是的没钱呐，就火炮哎呀，就火炮。来个火炮手长一点，就这样，然后断体了，不用管。放了块财报上真的，其他都假的。当死你龟蛋，当死你龟蛋，不是当死你龟男枪死，当亲亲你龟女妖死，当亲亲当亲亲。
终极杀人技，杀人技。我靠，就那个1000多 ，W 伤害看着是高哦，它主要还是2Q 哦，Q2啊，打，一根终极爆弹 ，Smoking grenade， 哦，早根枪哥逮到了，嘿嘿嘿，胜利。